店内各式各样的冰品超过20-30种，都是选用当季的新鲜水果调制而成。除了一般接受度较高的口味，采访当天包括鹿梨、仙人掌和木瓜等等，都是独家隐藏版的好滋味。身为餐饮管理硕士的老板陈增宇，除了了解每一种水果特性，还凭着爸妈传承的经验来细心处理，虽然耗时费工下了重本，不过那有别于其他冰淇淋的口感绵密以及超浓郁的水果味，让客人一吃便为之着迷。我觉得他们口味非常多，对，然后我第一次吃到仙人掌口味，我觉得很特别，对，然后吃起来甜甜的，但是不会腻。而且这间店好宽敞哦，就是很舒服。对，水果的话，除了产地啊、季节啊、挑选这些，其实都是一个很需要经验的一个过程。说仙人掌，因为我们有跟在地的那个小农配合，所以就是他会帮我们把那个仙人掌的果实采收完之后，我们这边再来去做处理。那因为仙人掌它里面其实是有很多的喇叭刺的，所以这个部分都要去把它做处理，这样子也会比较费时一点。虽然正值秋天有了凉意，不过因为台南的气候，所以冰品市场也没打算休冰，要用天然健康搭配最朴实的味道和复古怀旧的氛围来征服每一位客人。其实绵绵冰的话，它还是比较取自于我们像古早的那个把布冰这个概念去做延伸，那它就是我们想要让它呈现是一个比较怀旧，那比较复古一点点，那搭配说我们现在结合就是把它创新啊，让它有一点点就是现在年轻人比较喜欢的这个风格，所以我们把它融合在于就是现在的这个设计上面。在台湾的餐饮市场创业似乎是一条充满机会的道路，不过如何成功开启第一步，陈增宇申请劳动部微型凤凰创业贷款，正是严峻挑战的最佳后盾。所以他从2年前创业至今，以稳健的脚步已有3间分店，目标就是将绵绵冰品牌化，打开 Pruway 的知名度。我还蛮感谢微型创业凤凰跟劳动部的这个部分，因为他们就是给我们很多的一个资源呐，顾问来，然后协助我们，然后就是让我们知道说，大概开一间店我们需要哪一些过程这样子。那这个部分我是觉得还蛮贴心的。冰店为了让消费者回味，研发了不加一滴水的黄金乳酪条，也成了店内的人气伴手。用精致包装，一样将真材实料带着走。记者郭恩吉台南报道。